道德经顶级思维有哪些？道德经中最厉害的八种思维方式。一、对立统一的思维。老子认为高下、美丑、前后、祸福这些都是相辅相成、对立统一的，类比太极阴阳观念，甚至在某种条件下是可以相互转化的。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。这是中国古代最伟大的辩证法思想，让我们看到对立物之间的真实关系。阴阳两种属性互相对抗转化。二、逆向思维。春秋时期儒家提倡仁爱礼义和忠孝，认为只有仁爱礼义和忠孝等美德才能改造社会，融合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但饶子采用逆向思维，他认为大道废有仁义，智慧出有大伟，六亲不和有孝慈，国家纷乱有忠臣，故失道而后德，失德而后仁，失仁而后义，失义而后礼。饶子认为仁义孝慈忠义恰恰是社会风气坏的表现，是大道被破坏的表现。孔子的想法无法看清楚社会问题的根本，反而用思想枷锁禁锢百姓。三、不争思维。饶子曰：“唯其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”是你的不必争，不是你的不用争。饶子认为，聪明人能在最恰当的时候示弱引强，做出退让。饶子一向的主张是：退守若柔无为，顺其自然，清静无为。不争，才能保全自己，才能立足不败之地。四、利他思维。饶子说：“水善利万物。”饶子之所以推崇水，很重要一个原因就是水包含了利他精神。这个世界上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无敌？儒家说仁者无敌，这与饶子有相通之处。只有利他的人才是无敌的，只有利他的人才会有精神上的大格局，有灵魂上的高度。反之，如果只是为自己的私欲所蒙蔽，看问题做事情始终离不开自己的欲望，那永远只能是井底之蛙。五、战胜自己的思维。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胜人者有力，自胜者强，知足者富，强行者有志。这个思维跟《金刚经》讲的一句话一样，应如是降服其心，降服心魔贪欲。战胜自己是人一生最重要的课题，能了解别人的称为智，能认识自己的才有智慧和通达。同样的，能战胜别人的只能说明这个人有能力，而只有那些战胜自己的人才可以称作强者。六、守柔贵慈的智慧。饶子推崇柔弱胜刚强，只需守静已经制动的智慧。他说，人之生也柔弱，其次也坚强，草木之生也柔脆，其次也枯槁，故坚强者死之徒，柔弱者生之徒。是以兵强则灭，木强则折，强大处下，柔弱处上。人活着的时候身体是柔软的，死了以后身体就变得僵硬，柔弱的东西更懂得变化。譬如一棵树有生命的时候都是有韧性的，风来了可以随风摇摆，而一棵枯死的树就变得坚硬了，风来了就吹断了。七、要重视无的价值。饶子指出，三十辐共以古，当其无有车之用，山直以为器，当其无有器之用，凿户有以为室，当其无有室之用，故有之以为利，无之以为用。饶子告诫我们，不管是做人还是做事，一定要看到无的价值。盆子、杯子等器具内部是无的，所以能装东西。人建造的房子内部是无的，所以能住人。人们很容易看到眼见的实物，却忽略了无的价值。八、守正出奇的思维。饶子说，以正治国，以其用兵，以无事取天下。意思是说，治国要用正，带兵打仗要用奇，取得天下要通过无事。正代表了原则性的东西，其则代表了打破规则。日常生活中，我们要懂得守正出奇的思维。首先要尊重规则，有些事一定要名正言顺，有条不紊，但又要懂得打破规则，懂得变通创新方式。学习道德经的智慧，让你越在逆境中越坚强。谢谢收看。